大家好，我是金大海，今天给大家出一期视频，教一下大家怎么去撬茶饼。我发现很多茶友之所以不喜欢去买这个茶饼，就是因为觉得它撬起来太麻烦了，要不然就是不会撬。那撬的时候呢，其实还是有一定方法的，这里今天跟大家讲一下。那首先撬茶之前，我们需要做一些准备。第一个就是把你的双手给洗干净，因为这个茶叶毕竟它是食品嘛，洗完之后要确保一下这个双手啊，这个闻起来没有一些太大的一些香味哈。我这个手是洗过的。再然后就是一个撬茶的道具，这里我是不建议用这种茶刀的，因为这种茶针它的面积比较大，它撬下去会对茶饼形成一定的损伤。然后这两个茶针的话，我建议是用细的茶针比较好一点。这种细的茶针呢，一个是你撬的时候比较好入手，另外一个就是它也不容易对茶饼形成一个损伤。接下来我们开始撬茶啊。撬茶的第一步啊，就是我们可以给它松动一下，打开之后，沿着它的边缘往下去按压，这样的话，它条索之间的这个空隙就会增大啊。撬的时候，我们最好是从里到外去撬，而不是像这样从外到里去撬，因为对于新手来说，你从外到里去撬，很容易一不注意就戳到自己的手了啊。一定要从里到外，你去找它的一个间隙，这个时候用细小的锥子，它的好处就体现出来了。插进去，然后慢慢的松动，不要一下子用力就给它掰出来，因为这样会损伤到这个茶叶的一个饼面。这样轻轻的，我们一块完整的茶叶它就撬出来了，它包含了这个叶芽梗，这样一坨泡出来，它的滋味就是非常完整的，也是非常具有协调性的。如果你用这样的茶刀，你去撬它，你去下针的话，它这个面积比较大嘛，所以你会撬出来，会发现它的这个饼面啊，会有像那种黄色一样的粉末。因为之前有很多茶友就反映跟我说，哎，为什么我这个茶饼它的横截面，它看上去黄黄的，有很多粉末，它是不是不能喝？后面我告诉他，是不是你撬的时候用了茶刀或者用了比较粗的茶针，撬的时候太暴力了，因为这样它就会出现那种黄色的粉末，它实际上也是可以喝的啊。好，其实到这里我们撬茶饼的这个就结束了，因为我们是提倡你喝多少撬多少，然后喝完之后你就直接给它原模原样的包回去，这样就好了，是不是？但是如果有些茶友他不想这么麻烦，你就可以把它一次性全部给它拆完，完完全全的给它拆成散茶的形状，然后放到这种陶瓷罐里啊，这样去保存也是可以的。那我们现在就麻烦一点，我们给它全部给它撬下来。那如果你是要给它完完整整撬下来的话，我建议啊，就不要从内窝往外去撬，而是从外往里面去撬，这样的话会更方便一点。一样的，我们是找到它的这个一个间隙，往里面下针。其实撬茶饼还是一个比较要耐心的过程啊，像这样沿着外沿一点一点的给它往里面戳开。好，这时候我们的这个茶饼就已经撬成两半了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稍微用点手把它给掰开。掰的时候不要太用力，如果遇到那种掰不掉的，一样的借助我们的茶针给它竖着往里面戳，这样的话就不会对这个茶饼造成太大的一个损伤啊。你看，像这种拆出来，它的表面就是很完整也很好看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继续拆，我们先拆这个比较完整的这一块啊。一样的，拆的时候我们轻轻的，不要太过的用力。之后就是慢慢的把这些大块一个个都拆成小块就可以了。遇到一些比较紧的，这个时候我们再用这个茶针去把它分离掉。像这样，你看，很轻松的就给它剥开了。
但是大家在撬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，这个茶针是比较尖的，一定要注意避免戳到自己的手。如果遇到压得特别紧的时候，你撬的时候就会比较麻烦一点。一样的，就是先给它通过像这样不断的一个去松动，然后让它的这个缝隙变大，之后再下针去撬它，这样就会比较方便。好的，接下来我这个茶饼就已经撬好了，可以看到啊，这个茶饼它撬出来既不会太碎，然后本身它的条索也依然的完整。所以这个方法撬茶饼的这个方法还是挺简单的，关键就在于你要有耐心，不要去急躁。你看像我这样还留着几块，这种一坨一坨的没有拆，到时候我直接拿出来，直接一泡就可以了。像这种结散过的茶，我建议就直接拿一个这种陶瓷罐或者是紫砂罐，你放在里面就可以了。如果你是喝老茶的话，也建议你用这样的一个方法啊，因为老茶它本身有些它的一个仓位会比较大，我们一样的可以把它像这样拆开之后，它增加和空气接触的一个面积，这样的话然后再放到这种陶瓷罐里，你去醒茶，醒一段时间，你再去喝，它的这个滋味就会非常好。那不可避免的，我们在撬茶饼撬到最后的时候，它多少都会有一些像这样的碎末，你看它都不是像这种碎了，它是像沫沫一样的了，这种你看特别细的一个碎沫沫。那下期视频我就给大家讲一讲，像这种高碎的茶要怎么去冲泡，它才会更好喝。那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